美国航空公司表示，一架从迈阿密飞往伦敦的班机今天在飞行途中折返，因为机上一名乘客拒绝遵守 COVID-19 防疫规定戴上口罩。美国航空公司表示，从迈阿密飞往伦敦的38号班机，由于一名破坏秩序的顾客拒绝遵守戴口罩的联邦要求，班机于是折返迈阿密国际机场。当这架载有129名乘客和14名机组人员的波音777飞机返回迈阿密时，警方正在机场等候。警官告诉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飞机降落后，警方护送这名乘客离开班机，没有发生意外。美国航空公司说，在展开进一步调查之前，已先将这名乘客列入禁止搭乘美航班机的人员名单。美国联邦航空总署2021年1月表示，将对拒绝在美国国内航班上遵守戴口罩联邦规定的乘客实行零容忍政策。